大家好，这是彭安，一个台湾妹。这是云海，一个苏格兰佬。哎，我不知道苏格兰在哪里，可是我听过猫国。哎，云海，你今天想要吃什么？今天我不要吃什么，我们在台北什么都吃过，我要去别的地方吃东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彭安，我来自台湾。音乐在我的人生中一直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而我希望可以借由这次旅行探索更多属于我们台湾自己的音乐。大家好，我是夏约翰，一个来自苏格兰的中文系学生。我是跟彭安一样，我也很喜欢听音乐，不过台湾还有一个更吸引我的方面就是。投给我们吗？当然了，不投给谁呀、啊？